别人穿越做开挂主角，而我却穿越到大明灭国皇帝崇祯帝身上，但我要改变国运，让八方来和，万国来朝，为大明再续命300年。皇帝直言询问张维贤是否因为李邦华被任命为整顿全国兵政的总负责人而心生怨气，这一问题刺中了张维贤的痛点，因为他自视为武将中的佼佼者，本应是整顿兵政的最佳人选，他的资历和爵位足以让人信服，但皇帝的选择却落在了李邦华身上，这无疑触动了他的自尊心。面对皇帝直接的质疑，张维贤沉默片刻，但很快坚定地表达了对皇帝的忠诚，表明了自己全心支持皇帝。他认为只要皇帝能稳扎稳打，加上自己等武将的辅助，5年计划有望实现，即使未能完全达到预期，也能完成大部分目标。然而崇祯并未因此放缓步伐，他告诉张维贤自己另有安排，需要他去辽东坐镇。这突如其来的命令让张维贤震惊。辽东作为大明直接面对最大外敌建奴的前线，一旦有所动荡，将是滔天巨浪。张维贤急切地询问是否发生了兵变或将领不忠，可崇祯只是淡定回应，这是预防未然的布局。崇祯解释辽东的稳定对5年计划至关重要，而张维贤的威望和能力正是解决可能突发情况的关键。然而张维贤担心这一安排可能会让辽东将士误以为朝廷不信任他们，尤其是袁崇焕，他现在的职权已极为重大。对此崇祯巧妙地提及了王之臣和袁崇焕的故事，说明了他为何要将两人职责分开，以避免内部纷争。随后崇祯决定将张维贤安排在山海关，这既是为了监视宁锦防线，也是为了在需要时能快速支援辽东。他向张维贤赋予了圣旨和尚方宝剑，以备不时之需。张维贤铿锵有力地表达了对此安排的支持，表示自己将以身作则守卫山海关。对于京城的军政整顿，崇祯同样有着周全的考虑，他信任张维贤的儿子张之极以及其他忠臣能妥善处理。随着夜幕渐深，两人结束了在冷宫中的谋略讨论，前往文华殿继续讨论未完的5年计划。厅内灯火通明，氛围紧张而严肃。此次会议的主题包括了火器制造、民众粮食供应、兵政改革以及最为关键的税收问题。崇祯皇帝目光如炬，扫视着在场的文武百官，他的声音坚定而有力。5年计划中的火器、百姓口粮、兵政都已经定下了，现在说说第4项税收的问题。这句话立即引起了会议室内的一片静默，所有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了即将讨论的议题上。郭允厚立即接过话题，陛下，刚刚臣和诸位同僚算了笔账，天启七年陕西田赋是360万石，但因为旱灾，朝廷下旨百姓3年不征赋。他顿了顿，眼中透露出些许忧虑。那么按2800万的计算，缺口560万石，去掉地主富商的，按亩交半斗，则需要释放50万顷左右的军屯。会议室内的空气仿佛凝固了。郭允厚继续解释，这一年的税收目标极为吃力，但他还是给出了一线希望。随着宗室、士绅和军屯手里的粮田释放出来，最终的能达到4500万石到5000万担左右。这个数字几乎是前几年的一倍，如果能达成，大明的财政将得到极大的缓解。众臣听罢，心中虽有疑惑，但也感受到了一丝希望。崇祯见众人暂无异议，便转向下一个议题，那就再看看第5项内容。他语气略显沉重，因为这一项内容相较前几项更加复杂且难以理解。他慢慢介绍起成立大明工业研究院、大明岐黄研究院和军校的构想。尽管他试图用浅显的语言解释工业研究院的目的，比如提高农具效率、简化马车行驶距离以及其他机械的改进，但官员们的表情依旧是满是疑惑和不解。接着他提到军校的设立，这是为了改革现有的军事教育体制，培养更多的指挥型将领。他详细解释了军校的课程设置、选拔方式和培训目标，希望通过系统的教育减少军中叛变的可能性，提高军队的忠诚度和战斗力。当提到讲武堂时，氛围再次变得紧张。孙承宗和其他文官面面相觑，显然对这一新兴的军事教育机构持保留意见。刘宗周和秦良玉的争论代表了文武之间的冲突，一方面是对传统科举制度的坚持，另一方面则是对武官培养体系的需求。刘宗周站在华丽的朝堂之上，气喘吁吁，脸上浮现出激烈辩论后的憔悴。作为天下读书人的领袖、礼部尚书，他无疑是学识渊博的代表。无论是经世子集还是口才辩论，他都有着不俗的造诣。然而面对秦良玉这样一个不按常理出牌的对手，他感到前所未有的挑战。秦良玉的每一次反驳都紧扣事实，让他的辩驳显得苍白无力，甚至在皇帝面前显得有些诡辩，这让他担心自己在皇帝心目中的形象大打折扣。此时皇帝崇祯已经废除了读书人长久以来享有的特权，并调整了武官的选拔比例，使得文官的地位受到了威胁。刘宗周心知若再激怒皇帝，连文官世袭的传统都可能被废弃。在这样紧张的背景下，秦良玉突然被李邦华提醒应遵守礼仪，他随即转身向崇祯行礼致歉，表示自己的失礼。崇祯则宽宏大量地表示只要争论合理便无碍。秦良玉的身份特殊，他是侯爵，但出身贫困的土司代表了低下阶层的声音，正因为他的正直与忠诚，才敢于为百姓发声。对于他提出废除文官世袭的建议，崇祯内心是赞同的，但考虑到国家的稳定，
他知道现在不是时候。随着讨论进入高潮，房壮丽提出是否需要调整五科和讲武堂的武官选拔方式。对此，李邦华表明皇帝已经做了必要的调整，并强调讲武堂的设立并不会影响五科的运行，这让崇祯颇为满意。讲武堂将从小培养军事人才，而五科依然保留成年人的选拔，两者可以互补。在讨论尾声，崇祯深刻地阐述了文重武轻的历史循环，并指出这背后的权力斗争，无论文官还是武官都不应只被视为潜在的威胁，而应看到他们对国家的贡献与忠诚。提出职业军事和讲武堂的设立，是为了在国家面临外敌侵扰时有足够的实力抵御。崇祯的话语赢得了在场所有人的敬意，张维贤、秦良玉以及孙传庭等人齐声赞同，而那些担心文官地位受损的官员虽然面带忧色，却也不得不接受这一决定。在第二天没有安排朝会，官员们聚集于文华殿，继续前一日未讨论完的国事。这次会议持续到下午有时，氛围紧张且充满了紧迫感。尽管如此，当会议终于结束时，崇祯帝却显得意犹未尽，他的思想跳脱传统束缚，展现出超前的眼光，尽管缺乏实操经验。相比之下，虽然内阁和六部九卿的官员们受到传统思想的限制，但他们凭借多年的官场经验，在讨论中提出了多种建设性的想法和建议。崇祯帝在会议结束时宣布，诸位爱卿，这两天大家辛苦了，五年计划已经基本确定，但具体细节和执行方案还需尽快制定出来。众人齐声应诺，随后除了孙传庭和李邦华外，其他人被允许离开。殿外，官员们的脸上洋溢着对未来的憧憬和动力，讨论着未来可能还有的第二、第三个五年计划，其规模和深远的影响让人期待。官员们纷纷表示，为了看到大明的光明未来，他们愿意保持健康，延年益寿。孙承宗则提醒众人，为了大明的未来和个人的荣耀，必须全力支持崇祯帝的计划。他还私下提醒大家，崇祯帝计划清理军屯和查处士绅富商的资产，建议大家事先自查，以防不测。在文华殿内，崇祯帝询问了关于21位整顿的情况，这是五年计划的重要基础。孙传庭报告称，21位已合并为9位，他建议将其更名为禁军9位。崇祯帝对此表示同意，对于军队的详细编制表示满意，每位包括一定数量的战斗人员、火头军、斥候、医官等，总兵力达到约130,000人。孙传庭还报告了与白杆兵的军演结果，虽然小败，但显示出差距不大，主要是合作和执行命令上的问题。他保证，经过进一步训练，禁军将能有效对抗任何敌人。崇祯帝虽对人数略感不足，但认为暂时足够，未来将根据形势再进行招募。最后，崇祯帝还提到了即将到来的五科考试，询问相关准备情况，强调训练的重要性，并计划让部分军队到地方上剿匪，既是实战检验，也是让士兵积累实战经验。崇祯皇帝早些时候已经接到了报告，参加即将举行的五科考试的人数已经达到近2000人，这是自他登基以来的第一次五科，因此他对此次考试格外重视。尽管李邦华提出延期考试，以便更多来自远方的考生能够参加，但崇祯坚决拒绝。他认为从发布诏书的那一刻起，五科就已经开始了。在这种重压之下，崇祯还必须决定五科的策论题目，这不仅是考核文才和武功，还涉及对兵种、兵器和军阵的深入理解。他深知这些决策的重要性，这将影响大明的军事战略和国防安全。京城永定门外，兵部侍郎李邦华站在寒风中等待着秦王的到来。他刚刚从崇祯皇帝那里接受了命令，皇帝明确要求将秦王的车队安全护送进京，并且将所有的财物安置在南新仓。李邦华知道这次任务的重要性，不仅是对秦王的接待，还关系到朝廷的稳定和皇帝的威严。随着夜色的降临，永定门大开，李邦华、兵部左侍郎曹文照以及经营指挥使陈权一同出城迎接秦王。城门至南新仓的街道上严阵以待，每时不设一岗，士兵们手持火把，风中火光摇曳，为整个街道铺上了一层金色的光泽。远处，秦王的车队终于缓缓靠近，一行长长的队伍在寒风中显得尤为壮观。随着车队的接近，京城内的气氛变得更加紧张，每一辆马车都有2名士兵护送，确保安全无误。李邦华紧张地监视着整个过程，任何一点小差错都可能引发不可预见的后果。秦王的车队最终到达，他从马车中探出头来，目光在夜色中扫视着周围的士兵和熊熊燃烧的火光，他的面色复杂，显然对即将到来的日子感到忧虑。鸿胪寺倾城贤立即上前，高声宣读皇帝的旨意，邀请秦王入住会同馆。秦王沉默了片刻，最后只是低声说道，辛苦程大人了，烦请引路。他的声音中带着无奈和疲惫。李邦华和其他官员目送秦王进入城门，他们的心中同样充满了复杂的情绪。虽然秦王的地位尊贵，但一旦进入京城，他也将成为一个被限制自由的王爷，这让李邦华不由得感叹时局的无常和权力的束缚。清晨，崇祯皇帝用完早膳后，没有任何拖延，直接前往南新仓。在到达南新仓时，他发现周围百丈内已严阵以待，密不透风。户部尚书郭允厚和工部尚书范景文等重臣已在等候，他们的表情严肃，显示出对此次任务的重视。当车队在昨晚抵达南新仓时，所有的马车都未曾移动，严格按照规定安排守卫。
每辆马车由四人看守，包括藤箱左卫、金营、南新仓和武城巡城司的官兵，而锦衣卫则负责巡逻和监督。崇祯皇帝挥手命令开始清点，李若莲亲自带领锦衣卫开始检查从西安府装车时的封条。数百人快速行动，短短一刻钟内便完成了初步检查。随后一个个箱子被搬下车，每打开一箱就当场清点一次，确保与装车时的清单完全相符。伴随着箱子一一被打开，金银珠宝、绫罗绸缎、古玩字画、珍奇玉石逐一展现在众人面前。特别是那些金元宝和银锭，形成了一座耀眼的金银山，即使是常年见惯大场面的官员也忍不住暗自咽口水。所有的清点工作持续了近一个时辰，郭允厚最终报告称所有清单与账目完全吻合。随后在皇帝的指示下，各部门开始根据预定的比例分配这笔巨额财富。崇祯皇帝特意走到正在忙碌的陈全旁，表扬他此次任务完成的非常出色，决定提升他的俸禄一级，并额外奖励20000两银子，以示对他和他手下军士在这段艰难旅程中所做出努力的赏识。此刻秦王正漫步于北京城，这座城市的繁华与秩序与他想象中的西安府大相径庭。他的脸上闪过一丝羡慕，心中不禁感叹，如果能让他和家人在这里自由生活，那该是多么美好的事。小半个时辰后，秦王进了宫，早已等候多时的王承恩引着秦王在宫内绕了一会儿，一座大殿出现。秦王看着大殿的牌匾，脸色铁青。秦王朱毅换步伐沉重地迈进了这座载着无数荣耀与悲伤的神圣之地。太庙，老朱家祭祀祖先的地方，今日却成了秦王的审判场。这里的每一块石砖，每一根梁柱，都是他先祖们的见证，而今也将见证他的命运。秦王的内心翻腾着激烈的情绪，这场见面是羞辱，还是权力的宣誓？他的手紧握在袖中，愤怒的火焰在眼中燃烧。然而王承恩只是静静地观察着，没有催促。终于秦王深呼吸一口气，抑制住心中的怒火，迈步进入了大殿。大殿内肃穆的气氛中夹杂着蜡烛和香烟的味道。秦王清楚，这一切都是皇帝的安排，即便他身在西安，皇帝要置他于死地不过是轻飘飘的一句话。不过身为皇族，秦王知道今日的一切无非是皇帝希望他在祖先面前认错，以求一个心理上的平衡。面对祖先的牌位，秦王的心中既有不甘，也有冲动想要质问皇帝崇祯，甚至动手出气。但现实的无奈使他只能压制下这股冲动。他是秦王，也是父亲和丈夫，他的行为关乎整个家族的命运。随着崇祯递来的香烛，秦王接过，膝盖砸在寒冷的石地上，痛感在心中的悲伤面前显得微不足道。他低声念着忏悔的话语，香烟缭绕中，秦王府的命运仿佛也随之烟消云散。崇祯皇帝观察着秦王的反应，原以为他会激烈反抗，却看到他的顺从和悲伤。这场面出乎他的意料，也让他对这位隔代皇族的后裔感到复杂。王承恩随后带来了圣旨，宣读秦王的罪名和处分。虽然罪名重大，秦王府原本应被抄家灭族，但考虑到历代的功绩，决定允许秦王嫡系居住在十王府东跨院，有着一定的俸禄和生活保障。这既是一种惩罚，也是对其他亲王的警示。秦王听完圣旨，既惊讶又感慨，他原以为自己的命运将是囚禁或废除，却未曾想到会是如此收场。这既是一种解脱，也是新的束缚。再次上了一炷香后，崇祯退出太庙，回到东暖阁，传李若莲和曹化淳来见朕。等了一会儿，两人到了东暖阁。武举结束后，朕要去西北巡视，途经太原，甚至西安府。以二人规划好路线后，派人前去查探周边消息。两人心中皆是一震，满脸的惊恐。李若莲道：“陛下，圣驾出惊恐，朕意已决，注意保密，去安排吧。”两人出了东暖阁，心中犹如千钧重担压着。皇帝圣驾出北京城，这简直就是天大的消息。曹化淳不知道皇帝用意，但李若莲却是很清楚，西安府只是顺带，真正的目的恐怕就是为了晋商的事情了。这段时间虽然没有怎么调查，但他也慢慢琢磨明白了，八大晋商发展了这么多年，一定是有人在背后支持，可能连孙承宗等人亲自前去都无法解决，皇帝只能亲自去。曹都督提议，东厂和锦衣卫应各自派遣精英，在不互相干扰的情况下，探查周边百里范围内的情况，之后再交换情报，以便查漏补缺。曹化淳深思熟虑后，他建议是否应向皇帝请求调动勇士营或者相四卫中的一位进行一次彻底的搜查和清剿。然而李若莲认为，皇帝如果没有下令，他们不宜擅自行动，应专注于各自的职责。此时皇帝崇祯在东暖阁内正站在一幅大明地图前沉思，他的目光在地图上来回移动，仿佛在筹划着某个重要的决定。宦官王承恩突然报告，锦衣卫指挥使李若莲求见。崇祯有些惊讶，因为他记得李若莲刚刚离开不久，疑惑是否自己不知不觉间已经站着沉思了许久。他询问王承恩已经过去了多久，得知只有短短两刻钟。李若莲进入东暖阁时脸色凝重，他扫视了一圈室内，王承恩随即挥手让其他宦官和宫女退下，留下他们三人独处。李若莲汇报了最新情报，深入敌方的锦衣卫发现敌人在盛京与前线之间频繁更换兵力和物资。他报告说，虽然每次撤回的兵力数量不一，但总体上撤回的兵力比派出的要多，
这一反常现象让人困惑。同时他还观察到几支装载大量物资的商队向草原深处移动，这些队伍由一个貌似范文成的人领导，尽管视线不清，崇祯听后深感事态严重，怀疑敌人可能在准备新的攻击行动。他立即召集了他的顾问团方正化、曹文昭和孙传庭讨论对策。三人进入东暖阁后，孙传庭提出一个策略，减兵增造。这是一种古战策略，意在用频繁的兵力和物资调动来迷惑敌人，实际上敌人可能正在撤退一部分兵力准备其他行动。崇祯指示李若莲继续深入调查敌人的真实意图，并密切监视可能的内奸，如遵化城知府贾维耀和千事马四公。他命令李若莲立即行动，一方面加强对重要地点的情报收集，另一方面密切观察敌方动向，特别是查哈尔部落和蒙古诸部的动态。他迫切地询问方正化、藤乡四位的战斗准备情况，这是他当前最关心的问题。方正化深知此事的重要性，迅速汇报称藤乡四位共有24000军士，其中老军士11000人，新兵9000人，另有来自河西六郡的4000余骑兵。他信心满满地向皇帝保证，尽管新兵尚需训练，老军士已经足够强悍，可以立刻投入战斗。皇帝对方正化的回答甚感满意，命令他和忠贞侯王承恩立即行动，将兵力分散隐藏于遵化城和三屯营之间的城子山以及遵化城外30里的大石峪山中。他们必须在3个月内自行筹集粮草，并保证行动的隐秘性，以免泄露军事机密。此计划旨在应对即将入侵的皇太极，崇祯决心采用袁崇焕当年魏晋的计策，设伏锁定敌军退路，以挫敌锐气。此外，崇祯还有一项紧急任务，命令火器研究院在3个月内制造出500具万人敌，这是对现代兵器的极大期待，希望借此改变战场局势。时间推移，转眼间到了2月初1的清晨，京城中兵部左侍郎李邦华在早朝后报告，明日将举行戊辰五科考试，预计参加人数将达到2800余人。崇祯对此表示高度重视，决定亲自到场观礼，并放假一天让群臣同享此盛事。次日清晨，随着晨钟的敲响，京城百姓纷纷涌向城外的金银教场，这是大明五科第一次对外开放，场面极为壮观。进入营场的民众需持有带有特殊标识的大明日报作为通行证，这种创新的方式不仅刺激了报纸销量，也让百姓对朝廷的活动产生了更大的兴趣。武城巡城司的军士们在各个入口严格检查，确保安全有序。当崇祯的銮驾抵达金营，现场已经黑压压一片人群。金营教场被设置成了一片巨大的比武场，其中心是一条300丈长的跑道，围观的民众目不转睛。方正化和其部下8人紧张地守护在四周，确保皇帝的安全无虞。李邦华作为主考官，向崇祯汇报了即将开始的五场五科考试，首场被称为入围赛，只有通过这一关，参赛者才有资格进入后续的武技考核。原本繁重的武艺和兵法竟被简化为一场10圈的跑步比赛，所有考生必须在3刻钟内完成这10圈，否则将被直接淘汰。赛前，参赛武生被编号分批准备，随着红色旗帜的升起和短香的点燃，第一批500名武生蜂拥至起跑线，他们的起跑引起了观众席上的一阵喝彩，场面壮观且紧张。赛道长300丈，环绕着阵地，每一圈大约1000米，10圈合计10000米。随着比赛的进行，两位身形魁梧显然非大明本土的武生迅速脱颖而出，他们的速度快得惊人，逐渐拉开了与其他人的距离。这两人的出现引起了皇帝崇祯的注意，他对这种突出的体能表现感到既惊讶又好奇。比赛中，李邦华站在高台上严格监督考生的表现，随着时间的流逝，许多武生因体力或节奏掌控不佳而逐渐落后，最终只有约40%的武生达到了跑完10圈的标准。突然，一名未能完成比赛的武生情绪激动地质疑这场跑步的合理性，他认为这与五科的传统考核无关，这引起了一阵骚动，许多落选的武生也纷纷附和。崇祯皇帝要求场面安静后，亲自解释了这一不同寻常的考核方式的多重意义。他首先强调，作为未来的军人，体力是基本的要求，简单的跑步能快速有效地筛选出体能合格者。其次，这种压力下的表现可以反映出武生的心理承受能力和战场应变能力。他还提到，许多武生在明知达不到标准时故意放慢速度，显示出不恰当的战场态度。最后，崇祯指出，即使是通过这一轮的武生，也必须在随后的武技考核中表现出色。他警告说，体力虽然重要，但更重要的是心态和战术智慧。